这个摇滚的盛世来到大港开唱，然后可以见到这么多喜欢热爱摇滚的你们，这样让我们一起比这个手势好不好？然后这一次其实也很荣幸可以跟第一名还有乐金第一名的旁边合作，这样，所以希望我们可以带给大家不太一样的音乐的感觉。连唱两首比较终于在我的专辑里面有一点有摇滚的歌曲，然后跟胖虎的合作，所以接下来我要唱麻辣的抒情歌了，好不好？你们真的转场，然后后面的那个，其实刚才我都有在后面偷看，因为你们不要犹豫，就往前走走进来。接下来要唱的这首歌是一首这个我很喜欢的抒情歌曲，前阵子的一首，就是他疗伤的情歌，这样。那就是希望可以带给很多人力量，这样。很多人跟我讲说听了这首歌会一起哭，那我知道现在现场可能有很多男女朋友的，希望你们永远都不会有这种感觉。这首歌叫做《变成陌生人》，谢谢。